他听到外面有声音就醒了。你干嘛？你的睡眠质量也太差了吧？这么容易醒，胖胖，快睡吧，快睡吧。又睡了，很好哄啊。那既然他有点微醒了，给依依看一下我们家这个肉有多少吧，好不好？拿这个的话刚刚开不久，然后60克的话，大概可以看一下一包里面有多少啊？就醒了。60克一包，大概有这么多。阿姨，你可以看一下，一碗肯定是能装得了。干嘛呀，阿胖？这个大概就是我们家的这个鸭胸肉块的品质。品质的话不用去担心，姨们品质很好的。块的话，姨们你就大概看一下，一包大概60克是这么多，可以去看一下。大型的活动的话呢，要618哦。他又开摩托了，什么意思？你就卖萌吧，我跟姨们说他很聪明的啊。